近日，刘亦菲一组年轻时旧照再引起讨论。身穿蓝色一字肩礼服的她，被赞像极了小公主，又白又嫩又美。刘亦菲一直都是大家公认的好看，网友们发现，一直以来刘亦菲从小到大的长相都没有太大的变化，都是非常的美的。这也让大家表示，都纷纷流下了凡人的泪水。刘亦菲一家都非常的好看，她的姐姐和妈妈也都非常美。刘亦菲之前还调侃地说道，全家里面就她自己最丑，这也让大家不得不感叹，基因真的是太强大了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